那如果做出要一模一样的话，类似在 Excel 里面哈、哦，要能够做出来像这样啊，底下就有个图表好了。假设我们的需求是把它统计出来，并且做一个图表，类似像下面这样。那你图表类型你可以选择，我想在原型图啦哈、哦、等等的这边都可以选择。好、哦，比如说我立体的或平面的，其实这边都可以再去做一个选取，按确定也可以做一个变化。那上面的话可以给一个标签，好，那怎么样可以把这个地方做出来？第一个当然就是插入一个工作表，把回应的这个结果里面，我们刚刚已经统计出来了嘛，哈，那这个统计出来的，我把这个范围的资料，哦，整个怎么样？这是第一个项目，好，第一题里面的资料，把它 Ctrl+C 一下，复制之后的话呢，再怎么样贴过来？那这个是第一题好了，哈，假设我就多一个工作表，第一题。那特别注意哦，贴的时候呢，因为我们原来的资料哈、哦，这个非常满意这些项目是在左边，可是贴过去之后要在上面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当然最简单的方法怎么样？就选择性贴上，你们这边有个选择性贴上。那如果说我今天贴上要转个方向的话，应该各位有用过一个功能吧？转字有没有？哦，哎，转字之后的话，你贴上哦，因为之前有同学哈、哦，他没不会用这个功能，这怎么样？土法炼钢哦，真的太辛苦了，哦，慢慢搬，我真的蛮佩服的，因为他不会这个功能。我说很简单嘛，你复制贴上之后转字一下不就好了吗？好、哦，那转字之后的话哈、哦，它当然有个公式啊、哦，可能公式里面会有错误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贴上去参考的是原来的位置，所以它会有个警告。那新版我印象中它会自己帮我修改，如果没有的话没有关系，你在贴上的时候哈，顺便加一个，除了转字之外，我们还可以怎么样贴上原来的值就可以了，好，选择性贴上。那这边除了说你可以转字之外，贴上的时候呢只有值好了， OK， 按确定，好，这样的话就不会有错误，因为贴上之后就没有公式了，它就是最后的结果。然后再来就是说呢，帮我们做统计，统计里面有哪一些呢？包含就是说底下有个百分比加合计嘛，哈，所以这边的话我把它复制一下，这边底下自己再加一下好了，就是会需要这些资料。那这些资料的话，实际上就是上面这边要的啦，所以你做最后就把它贴到这边来就 OK 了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百分比怎么计算？刚刚有讲过啊，就是等于什么？等于他自己的人数除以什么呢？除以这个总计。那总计因为等一下我会向右填满。所以哈、哦，这个地方当然你直接锁 F4 啦、啊，不过哈、哦，其实基本上你只要锁哪一个就好了，蓝还是绿呢？因为等一下我要向右填满哦，所以如果你没有锁住蓝的话，蓝会增加，可是我要固定在这里，所以一般我们是直接按 F4 啦。不过哈、哦，严格讲起来，其实只要锁什么？锁蓝就好了，向右记得锁蓝，向下记得锁列，这是一个概念、哦、很多同学可能对这个概念都蛮薄弱的，所以很多时候做不出来，只好土法炼钢了、哦、慢慢来，但也做得出来啦，只是说你会发现、哦、都在做一些很辛苦的事情、哦、所以为什么有些人没办法提早下班，好忙 哦，实际上说真的很多真的没有，不太需要这么忙，但是就是因为没有知道一些方法了 ，OK， 按打勾，向右填满就可以了，填满之后的话，最后整个百分比也把它加起来，那百分比的话一样嘛，这个我想自己再加百分比符号，那最后的话呢，再把它怎么总计一下，把这个地方的部分把它总计一下 ，OK， 然后合计的话呢，因为我满意的部分要一个，所以这里的话用什么跨栏自重一下。好、哦，这边这两个也跨栏自重一下，然后再把上面两个加起来。那上面两个加起来其实很简单嘛，等于什么？等于上面这个加上旁边这个，两个相加嘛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然后这个的话就直接讲等于上面这个，就是用连结的，好、哦，直接把它抓过来啊。这个的话等于上面两个，这个加这个打勾一下啊，最后也是这样把它们通通都加总起来。所以加总的话，再选一下范围，打勾一下 ，OK。那最后当然如果说你希望能够贴到 Word 里面，你可以怎么把它选起来，上面有个表格框线，所有框线都加上去，
这样子的话，哎，我们就有一个表格了，对不对？那实际上哦，你把这个表格复制贴到 Word 里面就完工了，你也不用再做其他的调整。好 ，OK。再来，这是第一个部分，我们要完全 match 我将来的报告要的这个表格。好 ，OK。第一个，第二个，我不知道将来各位需不需要再做图表啦，哦，如果有需要再加把图表放上去的话，其实会更为清楚。所以这里的话，我们可以怎么把这几个满意啊，非常满意，一直到非常不满意这个范围选，啊，其他不用选，因为总计它会帮我自己总计。那比例的话，这个百分比它会自动帮我算。所以呢，把 B1 一直选到 F2， 这个范围选好之后的话，我再到插入里面的什么呢？插入里面的这个圆形图好了，我们这或者是长条图等等，你可以自己再选哈。然后我选一个立体的这个分裂图好了 ，OK， 好，再来的话你会发现马上就帮我产生一个我需要的图表。不过有几个地方我不满意的哈，第一个这边的字哈，如果太大的话，你可以怎么样？按右键哈，印象中可以怎么样把它图例的字型，这边有个字型，或者是你直接怎么样？这个字稍微太大了，把它改成8号字好了，或者好像直接从什么？常用里面这边也可以改。好，第一个，第二个，我希望上面显示出标签，但是现在没有标签，按右键新增标签，标签错误没关系，按右键资料标签格式，然后把它改成什么类别名称，再加上什么百分比，那不要引线好了，引线看起来有点怪怪的。 OK， 好，按一个关闭。这个时候的话，上面就会有我们要的这些标签，但是字的大小，哎，字好像太大了，把它改成什么8号字，这样子哈。如果你可以自己再调整一下，那再移到你需要的位置，或者将来你可以把它复制贴到 Word 里面就 OK 了哈。那其他我想第一个做出来之后的话，看看多练习几个吧哈。第一个、第二个，那第二个的话，其实可以选这边，再按 Ctrl 键选这边，有没有可以？跨范围选取，好，然后复制贴过去一样，转至贴上只有值，哎，就可以再做后续了。所以你这样的方式一个很快就可以统计出来了。不过好像有一些这个中间这边不用哈，满意度这边也可以，然后性别的部分额外做，那一样用康里符应该也都可以做出来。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，试一下哦。